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黄春林，我今天来跟大家分享2021年辛丑年孝猪的运程。孝猪的朋友呢，他的吉星就有一个驿马，凶星有四个，天狗、吊客、夜煞以及孤息，四个凶星一个吉星，那代表凶多吉少，诸事不顺利，运势欠佳，比较容易有烦恼烦心的事情，做事呢，会比较有阻碍，容易犯小人，所以我们行事一定要低调，一定要谨言慎行，保守方可保平安。当然在人际关系上面以及专业技能上面我们要提升，将对我们的财运或者工作运有很好的帮助。那上班族的朋友比较不利于这个加薪跟那个升职，工作上比较压力大阻碍，而且就是说比较会有一些小人的阻碍的现象，跟同事之间比较容易产生冲突。这时候呢，我们要做好这个人际关系用专业技术来解决问题让工作能够更轻松更能够顺畅。当然工作上一定要守法，因为有这个官非缠身要注意一下。财运上面因为比较差你的财务很容易失窃，或者被人家倒债，或者 借钱人家不还你造成这个被人家赖账的状况。当然公司的账目也有可能亏损的现象，那避免这个投机，否则也很容易破财。单身朋友的话因为运程比较不好，所以说比较难找到好的对象就很容易分手，这点要注意一下。那至于说已婚的朋友呢，一定要注意会造成夫妻之间的冷战子女之间的亲情问题跟啰嗦家宅比较不安宁，所以需要更多的爱心以及沟通来化解家庭的危机。那在健康上面孝猪的朋友并不好，精神上比较不振，容易多烦恼哀愁，不利于远行，那危险的地方我们不要去就是说还有注意驾车行车的安全，这样就可以破解这个凶相。当然我们要注意的就是孝猪的朋友有四个月是凶的，像四月九月十月还有十二月是四个月凶，会产生这个有官非啦或者是破财啦工作上阻碍比较大啦，这点要稍微注意一下所以避免投资注意自己的财运。那至于说半凶的有三个一月六月还有八月份这三个凶月也会造成因为运势差影响到我们的工作跟我们赚钱的一个能量很容易破财，要注意一下。那至于说发展的方向，我们可以向南向北向西这去发展很好忌向东各位朋友，只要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讲得很好，请帮我按赞跟分享出去。那我们在每周二周四晚上的八点到九点，黄春林风水命理规划师的面子师直播，我们有免费的风水分享以及免费批算姓名八字运请你锁定我们的节目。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大家。